张味是什么？是食材的味道，还是烹饪的技巧？好像这些都不如妈妈用大铁锅煎了一颗蛋。我们离家的味道似乎只差这一只铁锅吧。先提出两个问题：铁锅开锅的意义是什么？再来，铁锅真的需要开锅吗？不管你是料理大咖或是新手小白，今天都会学到很多。粉丝私信我，想让我可以分享一下在用的厨具。我最近很爱这只铁锅，一口气买了四只。今天就来和大家聊一聊铁锅的事情。外面的这一个塑胶包装袋呢，我们先对折，然后再卷卷卷折折折，最后折成这样一小块，用橡皮筋绑起来，就可以拿去回收丢弃了。这一只呢是轻量化的自滑铁锅，也就是氮化铁锅，它的底呢是平底的。这种锅型通常被称为中华锅。轻量化铁锅最香的地方呢，就是非常轻。我们来称重看一下，这是一只33公分的中华铁锅，重量是959公克，还不到1公斤。一般33公分的铁锅重量会落在大概1500公克到2300公克。像这种22公分的小平底煎锅，重量也要1100公克。这边呢，我故意把它用生锈，之后我会再拍影片跟大家分享如何修复生锈的铁锅。所以你的铁锅如果生锈了，不用担心，我们一样可以找回初恋的感觉。这种比较重的铁锅对女孩子就不是很友好，而且男孩子我也不建议大家用太重的铁锅。用久了都会对手腕造成损伤，锅子这个把手焊接的位置也会比较容易断掉。现在我们来说一下铁锅为什么要开锅。首先，新买的铁锅呢会有残留的铁粉，其次非自滑铁锅，也就是一般的铁锅，因为容易生锈，所以在出厂的时候会有一层防锈油，我们要透过开锅来去除这层防锈油以及铁粉。像这种一般的铁锅呢，我们要先在瓦斯炉上把它烧成蓝色，再来做之后的动作。但现在很多商家都会帮你把锅子烧好，自化铁锅呢可以跳过空烧的这个过程，这个还是比较友好的。我们先来洗锅，我建议大家准备一双这样抛弃式的手套，洗锅的时候整只手会被用得黑黑的，而且在开锅的过程也会有臭油味，到时候手上都是那个味道，是很难清洗的。我们来准备一块这种强力的 SRAM 菜瓜布，然后再压一点沙拉托，开水，先把整个锅子湿润冲水，然后把水倒掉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就是开始洗锅了。这个过程会比较累，需要把每一个位置都认真的、用力的洗干净。这个过程可以洗掉大部分的防锈油以及铁粉，所以一定要认真的清洗哦。再来说一下，如果是自化铁锅，其实是没有防锈油的，而且原厂的指导就单纯是简单的清洗干净，这样就好了。但是我个人觉得呢，因为还是有残留很多的铁粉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尽量的把铁粉去除。我们这个过程还是要认真的去做清洗，翻过来背面也要洗干净，第一遍的清洗差不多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把锅子冲洗干净，我们转移到瓦斯炉上来把锅子的水烤干。我们来拿一张厨房纸擦一擦锅子来看一下，在厨房纸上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，这个铁粉还是很多的。我们放一块猪油，先不要动它，让它自己先出油。为什么要用猪油呢？简单说，猪油比较容易取得，而且价格也会比较便宜。讲深一点，就是猪油的发烟点比较高，且耐高温。建议大家把家里的排油烟机一定要开到最大，尽量减少我们吸这个油烟的风险。
现在猪油就已经出油了，我们用一个铲子把它压住，然后来擦拭锅子。这个过程你的瓦斯炉的火不要转太大，中火其实就可以。我们需要的呢不是猛火快炒，而是需要源源不断的猪油渗出，可以给锅子做清洁。每一个地方我们一定都要擦到，用猪油你可以很轻松地擦到每一个位置。再来，当你的锅子开始冒烟的时候，马上转小火或者关掉瓦斯炉。过度的加热都会让你的锅子留下油痕和印记，而且会让你的油膜变得不均匀，有的地方厚，有的地方薄，会给我们清洁锅子造成很多的阻力。我们只要用这个锅子的余温来继续做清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可以把锅子立起来，让锅子的边边转到瓦斯炉的中心，再开火加热做清洁。当这个位置开始起烟的时候，我们就要把它转走，换新的位置做清洁，让原本的位置降温。锅子的每一个边边呢，都要这样操作一遍。你要记得的是，我们的目的是清洁锅子，把铁粉以及一些杂质清洁出来。你可以想象一下，这是你的皮肤，我们用热水清洗，会让皮肤的毛孔打开，然后我们再借助香皂来做深层的清洁。所以这里只要做到把锅子清洁干净，这样就好了啦。这样我们第一遍清洁就完成了，然后拿锅子来清洗。我们开锅的方式呢，是到达发烟点之后就降温，所以你不用担心洗冷水锅子会变性。锅子的每一个位置都要洗干净，洗好了呢，我们来冲水。现在我们接一点水来看一下流动性，水很快的聚集在一起就流走了，很像是不粘锅一样了吧。锅子我们再放瓦斯炉上烤干，现在和最开始的对比一下，你可以看到颜色已经变深了一些。我们用厨房纸擦一下锅子，再来看一下铁粉的状况，和最开始的做对比，真的已经少了很多哦。现在再来重复前面的步骤，一定还会有人想要问，铁锅不是需要先干烧吗？对，没错，一般的铁锅因为有防锈油，所以要先透过干烧来去除防锈油，而置化铁锅改变了这一点，使锅子呢不再需要干烧，锅子里面的油已经开始变黑了。这就是透过高温加热让锅子的毛孔打开，把脏污和铁粉清洁出来了。置化铁锅呢还宣称不需要开锅，洗干净就可以使用，这一点我们等一下再来讲。不过我还是建议大家用猪油来跑一遍。接下来呢，就是要反复猪油的步骤，然后一样再做清洗，这边我就不再重复拍摄了。最后呢，我们只要把铁粉都清洁干净，用厨房纸擦上去，厨房纸是干净的，这样就好了。现在来插入一个话题，我拿另外一只锅给你们示范，一样拿一块猪油来擦锅子。很多人在开锅擦猪油的时候，锅子已经冒烟了，但是还没有做火力的调整，继续擦锅子，为了什么建立油膜啊，最后锅子就会变成有这种痕迹。这种方式呢会让你的油膜厚度不一致，炒菜的时候锅子就会有温差，而且也不美观。所以呢一定要记得起烟了就要调整火力跟转动位置。那么像这种锅子如何恢复熔岩呢，之后我们会再来讲。好，我们现在回归主题，这是我已经用猪油跑了5次的锅子了，颜色已经深好多了。我们再来看一下铁粉的状况，厨房纸擦下去已经看不到铁粉了，到这种程度呢就是完成了，现在锅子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接下来呢分享一个进阶版的方法，我们倒一些沙拉油，然后用厨房纸这样擦锅子，每一个位置呢都要擦到，这样反复多次的擦。油是很好的清洁剂，对于用置化铁锅的朋友又不想开火用猪油跑，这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当然跑猪油可以和这个一起搭配使用，这也是润锅的一个过程，给铁锅做一个保养，这样反复一直擦，擦到厨房纸不会脏，这样就好了。到这里呢我们开锅才算是完成了。现在我们再来讲回刚刚的油膜，铁锅没有那么脆弱了，正常的清洗就可以了。而且跑猪油的时候呢不用一定要建立多厉害的油膜，要搞清楚我们的目的是清洁。现在我们用煎蛋来做一下对比，这是完全没有开过锅的置化铁锅，
只做了简单的清洗。热锅后呢，我们留底油来煎蛋。吹一口气呢，蛋就起来了，也是完全的不粘，而且也不会有铁粉的问题。我们再用刚刚开好的锅，冷锅倒油，到达发烟点之后，就把油倒出来。这个过程呢叫热锅。我们把油倒干净一点，然后我们鸡蛋再倒进来。刚刚的没有开锅的自化铁锅，我们测试可以不粘。现在我们来看一看开好的锅子究竟如何。鸡蛋定型之后，就可以在锅子里面转起来了，也是完全的不粘，感觉上要比没有开过锅的自化铁锅不粘效果会更好。所以开锅的时候不要再傻傻的烧了哦。最后再来煮一个黄金蛋炒饭吧，蛋白跟蛋黄分开，这个就是今天煮好的新饭，不要有隔夜饭的迷失哦。新饭炒出来的更好吃，一样可以炒到粒粒分明。为了大家可以更容易操作，我们把蛋黄放在白饭里面，然后把蛋黄和白饭搅拌均匀。热锅后放葱猪油，然后蛋白进来，快速的炒散，炒散之后倒出来，再来刚刚拌好的米饭进来，把米饭打散。米饭炒开之后，就可以把刚刚炒好的蛋白放进来了。调味其实很简单，只需要胡椒盐做调味，这样就好了。最后把米饭再炒散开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新饭炒出来的口感会非常的松软嫩 Q， 比起隔夜饭硬硬的，吃过你就回不去了。所以用心开好的一口铁锅真的是一件艺术品，这样的铁锅真是完美神锅。话不多说，上铁锅。